哈喽，大家好，又到了闲下来就更新一下的淘彩蛋时间。这一集我们来聊聊《入戏富尔来》的第五、第六集吧。在小说里，小楚与老纪是有一些让人触动的互动的，剧里反而弱化了两人的互动，增加了小楚与周围人群的交往。相信有听众为此感到遗憾，但剖丝剥茧、反复对比听了几次之后，这两集为后面的剧情埋下了不少伏笔，不管是案情线还是感情线，都在为后面的爆发累积基础。小楚第一次吃人肉，小说里并没有过多提及小楚第一次吃人肉的反应，仅仅只是李大鹏提了一句把命吃回来。剧里则将小楚第一次生理性的排斥与内心对于活下去的渴求两种状态的拉扯呈现在我们面前。这里可能是第一次埋下小楚一切恶的根源，他并非一个本性大恶之人，一切皆是处于生存的本能。向老师下跪求情，这一段算是全剧为数不多比较轻松搞笑的片段。虽然小楚向老师求情的演技略显拙劣，但几番天人斗争，小楚仍然选择了向许飞靠拢的行为模式，也是小楚内心慢慢改变的开始。美美老师在这里很可爱。被可乐收买的同学，上了大学依旧喝不起可乐，侧面折射出楚家军对于正常人的价值脱节与不理解，同时也强化楚家军在同学眼里的神秘感。从来不上课却能搞定老师，明明是从小地方来的却能随便喝可乐找枪手，从而建立起一种特殊的联系。老纪，今晚联谊有的是可乐。老纪依旧朴实无华，而又一心为弟弟想，联谊带着弟弟只是为了弟弟多喝几口可乐，与前面牛肉都做不熟呼应。老纪能有什么花花心思呢？满心都是眼前这个弟弟的喜好和健康。小楚与同事的互动联谊会时，记得许飞爱喝可乐的同时，结束后也会担心他喝酒喝多了，铺垫了正常人的相处，彼此熟悉，让楚家军的灯下黑更加顺理成章。叙事视角的联谊会看似平淡，都是为后面埋下的刀，现在经历的事情以后都会成为回忆杀。以小楚的视角，面对老纪立军令状仪式的心情是极为复杂的，有不甘，有委屈，有愤怒，然而此时的小楚还有凌驾于这些之上的恐惧，真的被抓的恐惧，被抓之后死刑的恐惧。楚家军一路到现在最大的执念是依旧是活下去，军令状之后他会紧张，因为露出了破绽被吉永涛察觉了，所以他才有自信立军令状，甚至这种情绪让他紧张的胃都搅在了一起，不得不蹲下平复情绪，但是这些情绪都不能表现出来，水面风平浪静，没有一丝波澜。你闻到血腥味了吗？预告里让人毛骨悚然的这一句台词便是出自这里，同时呼应了原文中摆满了高级珠宝的展馆，在鲨鱼眼中就像一个流着血的溺水者，仿佛魂穿瑟瑟发抖的房屏，眼中只有悟得干净利落的楚家军。最拿手的是炖肉，拔丝地瓜白斩鸡最拿手的是炖肉，看似温暖轻松的一段日常。许飞翼在厨房为不加班的老纪准备大餐，小楚用最轻松的语气说出了最细思极恐的话，最拿手的是炖肉，到底炖了什么肉？他可以是许飞翼，但永远都是楚家军。第六集陈为民的口音混合了西南片区口音的结合，想起最近狂飙里张译奇奇怪怪的口音，只能说 CD 老师掌握了各地方言的精髓。老乡见老乡，你是我破坏我计划的一个路障，被拧断脖子的野猫预示了陈老师的结局。一分熟的牛排，老纪不理解的做不熟的牛肉是小楚的最爱，跟梦梦聊天反复提到好人一生平安，这种讽刺又隐晦的表述是暗示也是下意识的纠结，普通人内心最平时的愿望不过如此。小楚和老纪都在用自己的方式努力活着，在遇到对方之前他们未曾对家亲人爱人这些关系有过过多的憧憬，生活的交集在他俩身上产生的那份相濡以沫包含了太多的感受和认知，亲情爱情或者超脱一切的一种信念，这包含了所有东西的这份情感成了彼此的救赎。
又有谁能轻易定义呢？好了，今天我们就先说到这里。看似平淡的生活，以后他们又会面临什么呢？那么各位下期再见。祝大家听剧愉快。